Hello， 大家好呀，欢迎来到七家的频道。今天继续为大家讲述那年我们第3章的故事。上一章我们说到，妍秀因为合作的事情跑去找多年不见的阿雄，可惜阿雄一直对过去的事情耿耿于怀，拒绝了合作的事情。让他没想到的是，志雄因为公司利益分数的交代，准备重启以他们俩为主的纪录片计划。回到本章，阿雄接受了志雄的纪录片提议，在采访中他表示，直到现在最讨厌的仍然是妍秀，并且洋洋洒洒地说出了9个讨厌他的理由。往事浮现，妍秀是个很有个性的女生，同学找她借学习笔记，她为了拒绝，当场将自己的笔记撕碎。阿雄找她喝酒，她非要和阿雄比酒量谁更好。为了学习，她还会拒绝掉阿雄看樱花和吃午饭的申请。诸如此类的事情比比皆是。阿雄说着说着又想起了妍秀的好，撕碎笔记后，他为了给阿雄补功课，会重新粘贴起来，还会和阿雄角色互换，背喝醉的他回家。为了弥补看樱花和吃午饭的事情，妍秀专门摘了很多樱花给阿雄道歉，这也是阿雄为什么深爱着他的原因。不过妍秀的好依然阻止不了他甩了阿雄的事实，这也是阿雄讨厌他的第9个原因。让他感到幸福后，又将他无情抛弃。他曾质问过妍秀，为什么一遇到困难，第一个想要抛弃的就是他。妍秀的回答让他愣住了，他能抛弃的似乎只有阿雄。回到现在，为什么阿雄突然同意拍摄纪录片了呢？事情还要从几天前说起。这天弟弟正在2人校园纪录片的评论区和一个女网友互喷，这个女网友自称是妍秀的朋友，大肆指责阿雄曾经的不是。弟弟自然气不过，告诉女网友如今的阿雄很成功，而这个女网友这是妍秀的姐姐。妍秀告诉她前段时间和阿雄见面的事情，姐姐也来了兴趣，打听起阿雄如今过得怎么样。让她没想到的是，妍秀也告诉她如今的阿雄是个成功人士，这让她不禁感叹世事难料。这时妍秀突然接到志雄的电话，他来找妍秀商量重拍纪录片的事情。另一边 NJ 刷到了2人的校园纪录片，这让他对阿雄更加感兴趣。他没想到一向在他面前高冷的阿雄竟然还有这么活泼的一面。说曹操，曹操到。这时阿雄给他打来电话，原来阿雄是为了上次画房子的事情。他虽然可以答应 NJ 帮他作画，但是在此之前希望能看看 NJ 家房子的样子。 NJ 果然答应下来。阿雄见 NJ 今天就要和他看房子，感觉有些奇怪，因为女明星 NJ 平时工作很忙，一般都脚不沾地。不过有句话说得好，在喜欢的人面前，再忙也能抽出时间来。 NJ 见阿雄似乎比他还忙，只好让他有空了再联系他。刚挂断电话，弟弟就出现在阿雄的身后。他对于阿雄跳过自己这个经纪人，直接联系 NJ 非常不满。阿雄其实有其他的工作要交给他，弟弟本以为是要去见 NJ， 心情刚好转一点，结果就被阿雄带到后院里打扫卫生。正当2人拌嘴时，志雄因为重拍纪录片的事情找上了阿雄。阿雄自然1万个不愿意，他不知道志雄在搞什么，明明知道他和妍秀已经分手，还来找他们拍纪录片。志雄只好告诉他，他们曾经的校园纪录片如今火爆全网，下面的留言都很喜欢2人。阿雄还是不太愿意，当从志雄嘴里得知妍秀比他更不愿意时，他更加坚定了自己的想法。等阿雄走后，弟弟也劝志雄让他俩重拍纪录片不太可能，他害怕阿雄和妍秀待在一起后又会上演之前的悲剧。原来阿雄和妍秀分手后的几个月，每天都跟疯子一样，将妍秀讨厌的事情做了个遍，又是在大街上发酒疯，又是趁着酒疯乱买东西。弟弟和志雄看不下去自暴自弃的阿雄，联合想出一个办法，白天让阿雄炒股票，晚上让阿雄去健身。本以为这样就能转移走阿雄的注意力，没想到阿雄更加自闭了。也是从那时起，他开始拼命地学习画画。回到现在，志雄不甘心就此放弃，他来到阿雄的房间，没想到他看着自己的校园纪录片偷着乐。见到志雄来了，他立马装睡起来。志雄见此起身离开，不过离开时他有意无意地向阿雄强调一件事，妍秀比他还不想拍。此时的妍秀也在鬼鬼祟祟偷看他们的纪录片。2人虽然不在同一个地点，但是很默契地注意到了同样的评论。这是一部让人体验到青春的视频，2人青涩的模样就像是夏天。阿雄被评论搞得心慌意乱，妍秀又何尝不是如此呢？不过他觉得2人已经不会再见面了，因为他自作主张的将与阿雄的合作改成了另外一个叫农雅的插画家。然而和他的想法恰恰相反，之后的几天，上帝似乎给他们开了个巨大的玩笑，2人在各种时间各种场合下都能遇到对方。阿雄也意识到不对劲，
偶遇1-2次还算正常，这么多次的偶遇让阿雄怀疑妍秀是因为合作的事情在故意跟踪他。妍秀也觉得莫名其妙，他让阿雄不要自作多情，他已经找了另外的插画家代替他。没想到阿雄在得知插画家叫做努雅后，劝他不要找对方合作，因为努雅只是个模仿他画风的学人精。妍秀却以为阿雄是在给自己脸上贴金，两人不欢而散。第二天，妍秀被公司代表叫了过去，原来张组长得知换人的事情后很不满意，他明确指定就要阿雄，如果换成努雅就会取消合作。代表也很重视这次的项目，他误以为阿雄不同意合作是因为钱没到位，于是让妍秀尽管去谈，预算他可以再放宽一些。妍秀却知道根本不是预算的问题，这让他重新陷入了苦恼中。另一边，分叔来找志雄，结果却扑了个空。后辈彩兰告诉他，志雄去找纪录片的主角商量事情。回到妍秀这边，今天他难得提早下班，同事们正讨论的时候，突然看到妍秀和志雄一起走了。不认识志雄的他们瞬间八卦起来。然而志雄只是来和妍秀商谈拍摄纪录片的事情。志雄为了让妍秀同意拍摄，告诉他纪录片的好处，把人生的某个片段记录下来，之后再看的话是非常有意义的。妍秀虽然很心动，但是还是之前的态度，无论如何也不同意和阿雄二搭，还否定了看过自己的校园纪录片。志雄看出他在撒谎，不过这次来他也留了后手，他之前和阿雄强调的那句话并不是随便说说的。果不其然，此时的阿雄正因为努雅的事情和弟弟大苦吐水，越说越气的他回想起当年妍秀过分的话语，这时他突然觉得不能光自己生气，也得好好气气妍秀才行。他想起志雄跟他说的话，既然妍秀比他还抗拒拍摄纪录片，那他偏要让他再次和他一起拍摄。想好办法的他露出了奸计得逞的笑容，他貌似已经看到妍秀吃瘪的样子。弟弟则对此感到不寒而栗，阿雄见此又吩咐给他一份工作，弟弟又以为是 NJ 的事情，兴高采烈地答应了下来。相比于开心的弟弟， NJ 心情并不是很好，他明明告诉给阿雄要尽快联系自己，但是已经过去了这么久，他还是没能等到这个男人的消息。焦急的他上社交平台询问怎么回事，结果网友众说纷纭，也给不了答案。他只好刷起动态，结果发现了弟弟在平台上发布的和阿雄一起吃饭的图片。本来明星是不能给普通人点赞的，但是他还是点了下去。阿雄在喝醉后，在大街上再次偶遇了妍秀。这时他最讨厌妍秀的第10个理由终于浮出水面。当初他质问妍秀为什么要和他分手，妍秀却头也没回地离开了他。如今他再次拉住妍秀，但是最后什么也没说出口。第二天一早，妍秀像平常一样来公司上班，却发现办公室的大家像过年了一样。代表告诉他真相，原来阿雄的经纪人弟弟因为妍秀帮了他们一个忙，同意和公司进行合作，这让妍秀有些迷茫，他不知道自己什么时候给阿雄他们帮忙了。另一边，弟弟没好气地拿着合约回到工作室，阿雄吩咐他的工作就是去谈合作的事情。这时他突然注意到自己昨天那条和阿雄吃饭的动态竟然有近2万的点赞量，仔细一看才发现原来是 NJ 点了赞，女明星的号召力还是很强的。此时妍秀已经猜到了大致发生了什么。昨天志雄告诉给了他一件事，当年他每次惹完阿雄就跑，有一次阿雄突然给他分享刨冰吃，他没多想就同意了，只是没想到里面藏有2人都过敏的水蜜桃。这个故事的言外之意就是告诉妍秀，阿雄是那种伤敌1000自损800的人。回到现在，阿雄出门迎接妍秀，看到阿雄一脸笑容，妍秀确定了自己心中的想法。时间来到5年前，妍秀和阿雄分手后，再次陷入孤身一人的状态。在姐姐面前，她依然装作若无其事的样子，只是等回到家中后，她将自己锁在了卫生间，情绪终于释放了出来。本章完。本剧到现在还没有透露妍秀到底为什么要和阿雄分手，不过依照结尾处她的表现来看，似乎发生了什么意外的事情，才导致她必须要和阿雄分手。这一切只能等以后揭晓了。如果喜欢七家，那就请多多点赞和留言，并关注七家的频道，你的支持就是我最大的动力哦。我们下期见吧，拜拜。